各位晚上好，欢迎光临浙江卫视送给各位的一零优三如，我是大评委。主持人华少在这边问候各位，今天能够有一个非常快乐的夜晚。当然您看到今天在我的身上会有只小兔子诞生，原因是今天晚上我们将跟各位来分享许多来自于童年的最最珍贵的记忆，有一些可能至于你我是久远的，有一些至于你我是能够回忆久远的。今天的特别来宾到底会是谁呢？用我们的口号来欢迎他们，最热情的开场，谁是大评委？在手中，突然吹来凉爽的风，红领巾迎着太阳，阳光洒在海面上，水中鱼儿望着我们，悄悄地听我们愉快歌唱，小船儿轻轻飘荡。再次热情掌声，谢谢给我们带来的精彩的开场秀。这边呢，我们也把我们的欢笑团天乐队请上舞台，有请。先用自己的方法跟大家问候一下。大家好，我是打子谢孟伟。谢孟伟，电视剧《小兵张嘎》中嘎子的扮演者，后因多次出演朴实醇厚的角色，被大家称为小王宝强。这六年你发育的真是相当的好啊！啊，这也从这也太好了，哎，这麻烦丢给我讲好不好？这种夸你的话麻烦丢给我讲啊！掌声再次欢迎一下我们今天的谢孟伟。好，谢谢，谢谢。来下一位了，哎呦，换一下位置。这一位现场的各位观众，有人知道他曾经演过电视剧是什么吗？王莎莎，《武林外传》中莫小贝的扮演者，古灵精怪的他在剧中自封为八大派掌门。我刚成立了一个帮派，我的是八大派，本姑娘自认掌门。我知道您中的某些人对我很有意见，我把丑话说在前头，谁要敢阻拦我的治理客栈，就让谁哪凉话哪待着去。好衣裳，那他就得值这个价。你说都是意思，我还不如做点善事呢。拿去。哇哇哇哇哇！浙江卫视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王莎莎。抱歉抱歉，因为实在跟您太熟了，因为这个戏凭良心讲了，电视台重播率太高，经常就回到家躺在床上，哎哎又。